以蜜蜂飞行时的翅膀每分钟可以拍打200次以上。九州地铁为了增加观光客数量，将车站的名字改成动物的名字后，游客数量增加了3倍。在英国的牛津大学，图书馆的护士会在学生睡着后轻轻地把书从他们的手中拿走。金鱼可以在没有水的情况下生存超过4个小时。蚊既咬人不分血型这一说法是错误的。620%的人可以通过大声咳嗽来停止打嗝。西蜗牛的牙齿位于它的胃里。在佛罗里达州，人们可以拥有鳄鱼作为宠物，只要长度不超过 1.8 米。意大利的比萨饼最初并不是圆形的。大象是唯一一种无法跑步的动物，但它们可以行走。美国国歌《星条旗》最初是一首酒吧歌曲。猪不能直接向上仰望天空。香蕉是一种草本植物，不是树木。一条鲸鱼的舌头重量可以达到 2.7 吨。在旧金山，一名警察可以驾驶出租车而不需要支付车费。紫色的番茄是因为它们富含花青素。猫的耳朵可以独立移动180度。一名成年人拥有约6000克的皮肤。巴西有一个小镇，每个人的生日都是同一天。鲨鱼可以闻到1公里外的血腥味道。红色的口红比其他颜色的口红更容易被购买。金星的一天比1年还短。除人类以外，海豚是唯一可以有性行为的动物。人类与香蕉的基因相似度约为 60%。美国的国家动物是鹰，国家食品是汉堡包。史蒂文霍金的声音是通过一台电脑生成的。红色的海星在水下是紫色的。看电视的时候，我们的大脑比阅读时更容易陷入懒惰模式，从而对所看的内容更加容易收获和漠视。受限于人类的视力，我们无法看到宇宙中的黑暗物质，这种物质占据着宇宙总质量的约 80%。贝多芬曾在聋哑的情况下作曲，他通过将咬住钢笔杆子并放在钢琴上，以感受震动来创作音乐。人类的 DNA 中含有约2000个基因与真菌和酵母共享，这些基因编码着重要的细胞功能。与美国国旗上的50颗星相比，欧盟旗上的12颗星并不代表欧盟成员国的数量，而是象征着统一和团结。从蜜蜂角度看，向日葵不是黄色的，而是紫色的，这是因为蜜蜂的视觉系统可以感知紫外线光谱。在现代西班牙语中，人们不再使用字母 LL 来表示一个特定的音位，而是将其作为字母 Y 的替代品。在过去的100年里，马拉松运动员的平均速度一直在提高，但是世界上最快的马拉松成绩2小时1分39秒是在2018年创造的。传统的萨克斯管只有23个按键，但是有些现代萨克斯管有超过30个按键，使得演奏更加复杂。蜜蜂的翅膀每秒可以跳动200次以上，这种快速的翅膀运动使它们能够在空中悬停并进行高精度的飞行。世界上最大的工艺品市场是中国义乌小商品市场，它每天平均销售超过10亿美元的商品。大多数恐龙其实都是长着羽毛的，这些羽毛不仅可以帮助它们保持体温，还可以帮助它们飞行。草地上的小草如果长到某个程度，它们就会停止生长，这是因为它们发现自己需要更多的养分，但它们无法将更多的光合产物转化为养分。在一条蜜蜂的一生中，可以制造足够的蜜来填满一个茶池。鸵鸟的脑袋比它们的脚大。巴西盆地是世界上最大的地质线路，它比整个欧洲大。当你呼吸时，你的身体中的氧气的大部分被用来燃烧糖分，而不是肌肉。如果没有重力，你会以每小时 11.2 公里的速度飞离地球。你的头发的生长速度比你的指甲慢得多。当你被电击时，电流会穿过你的身体，而不是在你的身体上流动。这就是为什么电击可以致命，因为它可以影响到你的内脏。如果你把所有人类的血液都集中在一起，它会填满一个标准的游泳池。
49爱因斯坦的大脑在解剖时发现比普通人多2个回路，这使得他的思维更加灵活。50金鱼可以在没有水的情况下存活长达数小时，因为它们可以将氧气从空气中吸入，